你为什么又把你的臭袜子跟衣服一起洗？穆归言，你怎么来了？哦，哎，人家冠言是特地买苹果来送给你的，还不谢谢人家？哦，谢谢，不用谢。 哎呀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我买了2张电影票，再不看就要过期了。啊，爸，嗯，你都十几年没看过电影了，怎么突然想起来买电影票了？难道你要约谁看电影吗？谁说我想看的？我是替你们两个买的。来来来来，快去。可是。 看电影的，不看电影吃宵夜也行，让我一个人静一静，行吗？走了走了走了，去哪儿吃啊？他知道。走了，谢叔叔。哎哎，走了走了走了。哎，走。那个，怎么了？不舒服啊？啊，不是，罗冠言，你千万别听我爸胡说八道啊！你别理他。 谁会想现在看电影啊？我想啊，哦，不是说现在，是我想跟你看一场电影，可以吗？既然有免费的票，不看白不看喽。你说个时间吧。哎，真的？嗯。但我不是个随便的人，我只跟我自己女朋友看电影。 啊，你以为我随便呀？我也只跟我男朋友看电影的。哎，真的？那说好了，可不许反悔。反悔的是大河马。来，既然都是男女朋友了，牵牵手总该可以吧？好吧。反正牵着挺顺手的。